大家早上好，今天是这个北台湾变天的，号称变天6天的第一天。那个林口呢，到处都是雾，这种天气其实是很舒服的日子。然后现在我在菜园里，在这个埋厨余，还有这个把一些现在想要收成的菜。然后看着满园的这个菜色，就很想到一个主题呢，就是最近这个大家因为高雄很热，所以呢在行销那个高雄的这个观光的时候呢，这最有名的争执就是，比方说邀请白冰冰拍 MV， 然后就有很多的朋友用各自的眼光、各自的品味、各自的格调，然后呢去说它质感好不好啊，格调好不好啊。这个东西呢，从种菜的角度来看，就好像说有些人他对于这个各种耕种的方法有各种不同的想法。比方说我们这块土地上现在只有2个人在种菜，如果我走到陈先生那里呢，我就看到他把草除得很干净，然后种了很整齐的菜。然后如果我走回翁先生这里呢，我就看到满园春色，然后很多草都没有除。然后我觉得这些草，不同的杂草、不同的野草，只要不太过分，事实上各有各的姿色，各有各的美感。从人呢那个自以为什么叫整齐，自以为什么叫做有用，自以为什么叫有效的这个角度来看，这世界好像有很多东西都要被除掉，或者很多东西都不应该存在，都应该所谓的去无存精。可是从大自然的角度来看，大自然容许每一种状态，从这个小小的花花草草，从这个无蔓庞杂的看起来好像没有秩序的野草，到看起来井然有序的排得整齐的互相根系相连的这些大树小树，其实呢这不就是大自然吗？所以这个有感而发，在这个我把镜头切换到我们的菜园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你看我们的青花菜已经在结了，漂亮吧？漂亮吧？漂亮吧？我们的韭菜，我们的这什么美生菜、罗曼，好，现在你就看到什么叫陈先生。陈先生的菜，陈先生是一个交通部的官员，退休之后呢，这个毛起来种树，所以不是种树，种菜。他在大园那边有一块地，然后呢，在这边有另外一块我们提供的。然后你看到这些高丽菜旁边种了芹菜，这些芹菜呢是为了自然驱虫，怎么样？种的井然有序，而且很认真。然后这一块你看都没有那个像我那一边那么多的草。套一句陈妈妈说的，还好这一块地有一个陈先生。我也是跟他说，对啊，还好这一块地有一个陈先生，你看他每个东西都收拾的多么的专业、井然有序。好，有的拔干净哎，你看种得很好吧？这是香菜。这一块土地上，你就看到所谓的自然跟所谓的不自然交织在一起。所谓的 nature 跟 artificial 就是自然的跟人工智能的，透过人的概念所创造出来的世界，就像你在地球上看到所谓的人造城市、人造乡村、人造的一切。而透过大自然呢，大自然有大自然的安排。对我们来说，我们是活在一个天人合一的时代，天人合一的时空。你的所在的每一个地方都有大自然的根本本来的样子，也有你在其中你想要的样子。你想要的样子得到大自然的支持，你就会过一个天人合一的生活。
你想要的没有得到大自然的支持，你就过一个叫做可遇不可求的生活。来看看这个花美吧，这大自然的美，美到爆吧，真是美到一切东西给供哎。那你说这个，当我拍着它的时候，我给它一些图文并茂的说法，这就是所谓的格调吗？这就是所谓的有价值吗？那当我随便看，比方说，看这一片进入翁先生领域，你就看到其与其之间有一些原生态，根本没有去把它当成是一个废物处理。我们小神仙跟我分享，在花莲那块土地上，我们种了一个东西叫河道共生。什么叫河道共生？就是呢，稻草、跟这个野草住在一起，结果长出来的米呢，这个比那些所谓的很认真的这些专业的人去种出来的还要好吃。然后这个整批呢被慈济收购掉了。那这些农业专家就问他说：“为什么不除草？草不是会抢走菜的养分吗？草不是会抢走这个所谓的稻米的养分吗？那事实上呢，怎么可能会不除草，让草跟禾一起，跟稻米一起，反而会让对你吉祥枣那花真的太美了。然后呢，我说怎么会不除草，反而会让米长得更好？这根本就是一个叫做真正的自然。你以为没有用的，你让它在旁边，它反而会创造出更大的用途。就像以前所谓的鲶鱼效应，就是台湾的那个叫什么偷散了，要运到日本去。本来呢，空运的过程中死亡率很高，可是中间加了一个好像叫做龙魔还是什么会吃它们的，结果就丢进去之后呢，整个空运的过程中，那一个所谓的掠食者不断的在过程中想要去这个伤害猎食，其实不能讲伤害，叫猎食。就因为有这个危机存在，反而让那一群鱼呢，那一群鳝鱼，鳗鱼啊，不知道什么鱼，反正就是那一群鱼活得活蹦乱跳的，就死亡率几乎是降到最低。因此，我们要提供一个另外的观察，就是说，我们这个世界常常，我们每个人都有各自以为的美学，各自以为的品味，觉得说，哇，怎么样去布局啊，怎么样去摆设啊，怎么样去设计啊，才叫做美。OK， 没有问题。那本来就是人之所以为人，各自相应跟各自欣赏的一些存在。然后呢，可是有没有想过，在人眼光看不到的，人的美学看不到的地方，就比方说我们很少蹲下来看，很少蹲下来看这些你根本不当一回事的野草，哇，这镜头还拍不到。可是呢，你如果真正仔细去看，你就会发现，这些你从来没有真正关注过它的，你以为它是没有用的东西的花花草草，其实它以它自然的状态绽放出上帝的光彩，这个东西才是真正的美得不得了的东西，对吧？所以有时候我在看到那些有人在批评白冰冰啊，说他什么这个没水准没格调的这种说法，就让人觉得很可怜。就是说什么叫可怜呢？我不是为白冰冰可怜，白冰冰谁理你啊？人家自嗨自的，这个活出自己的样子，活出自己的热情跟自信。然后呢，你有想过说，那些批评他没水准没格调的，自己又是多有水准多有格调呢？那如果说是一些所谓的市井小民，从来也没有在所谓的美学啦、艺术啊、创造啊这些层面上去做任何的这个铺陈的，那也就算了。就是这样的人说他没格调，我们还可以接受。
可是如果本身呢就是一个所谓的美学创作者、艺术创作者，然后呢常常在这个美学艺术上面呢想东想西，做东做西，如果是这样的人，你用你自己的习惯性美学来批评这个白冰冰她的美学呈现，认为她没格调，事实上这就是所谓的最愚蠢的概念。以前呢，我去带过一个这个很高档的会所的员工训练，我请他们针对自己工作的情境去写一首诗，写一首短诗或短句。结果呢，这个拿出来的文章，我就会看到，哎呀，这个有那个看起来很美的，看起来好像很美，很有格调，很有品质，这个一看就知道是文青、绝青、美青这种素养所写出来的东西。可是那样的东西一看就没有感动，一看真的就没什么感动。可是那个端菜的、上菜的那个小伙子，他就会写出看着眼前蒸腾的热气，我端着这一盘菜走向尊敬的客人，希望这一道菜能够让我的客人打开他的心，打开他的味蕾。他也许不能说出更高深的美学，不能说出更有气质、更有文化的说法，可是他却活生生的传递了一种植根在他生命根本的热情，一种祝福。人需要很多层次的滋养，就像一个城市需要各行各业、各种层级的不同频率的人站在一起。宇宙里面一个光谱摊开，红橙黄绿蓝靛紫，可见光不可见光。宇宙整个摊开，按物质、按空间、按能量，然后配合所谓的显物质，宇宙都是这样子。人何其自大，在那边用自己自以为是的概念跟美学概念来说谁有品味。那好吧，批评别人也就算了，批评别人那是别人的事，反正把人给他西北料，你爱怎么难过就怎么难过，那是你家的事。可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很多这些很高格调的，然后呢看起来很有品味的，看起来甚至有钱有势有名的人，一天到晚很忧郁的活着，一天到晚不开心的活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拿去批评别人的态度，他们也用来批评自己。我觉得这才是最可怜的问题，就是他既不放过别人，也不放过自己，他还以为自己很正确，所以就变成叫做一辈子正确而痛苦万分，一辈子追求所谓的高格调完美而痛苦万分。那陷入自己的这种现象叫我相，人的现象叫人相，彼此的关系叫众生相，与整个世界的关系叫寿者相。我们大部分的时候都会陷入这种困境里面来。其实呢，这种时候该怎么办？多走进大自然，蹲下来看看那些你从来没有专心看过的这些花花草草，你还真不知道这世界上怎么有这么多这个你都没有在关心，但是怎么会美成这个不像话的样子？你看连这个皇宫菜，现在夜半上面呢都是露珠，都是雨水。那拍一只杂草，拍一只野草，它也给你美得不像话啊。所以你用你自己的观点去看这个世界的美好跟丑陋，跟你不要带着你的观点，你蹲下腰来抛开你自以为是什么东西的那个态度，你去欣赏这个万事万物的存在，每个都美的这个超乎你的想象。甚至你看我拍着这些野草野花，跟我镜头拍着我自己我会觉得面目可憎，自己都觉得我干嘛不长得像一个野草一样，干嘛不长得像一朵野花一样。可是呢，我们却在那边搞自恋，搞这个自以为是或自以为不是，搞得自己死去活来。那还不如完全接受自己，也完全接受每一个生命它自然的状态。所以很多人
很多所谓的反对的阵营，到现在都还不能够接受一个充满了开放性的韩国语，充满了这个天马行空的韩国语，充满了一个无远佛界的开放。那一个所谓的无远佛界的开放，讲的就是虚跟实，有跟无，真实跟虚拟，开放跟收敛，扩散跟聚焦，同时存在的一种状态。而这种状态，如果你自己把你的心关起来，用很多的墙、很多的制约去看，你就会觉得它莫名其妙，不是个东西。可是，很抱歉，我们这个时代已经迎来了一个关键字开向全体无限的时代。你所知的一切，全部都只是个关键字。你用这个关键字去打开无限性，那个无限性里面有些会跟表面上的意思完全相反的，甚至不是只有相反，而是360度、720度正反合、虚实全部都合在一起。所以一个小小的关键字，它可以打开的是无限。我们这个时代，资讯爆炸、知识爆炸、价值爆炸，已经到了这个时代，你必须要用一种所谓的新的态度、新的觉知、新的广大心灵的合作方式，你才能够去享受整个一切的万有。如果到现在还在企图用所谓的学习某一个套路、学习某一个品味、某一个格调、某一个制约、某一个定性、某一个定调来看世界、看自己，那只不过是让自己陷入到一个困境，然后马上刚一掌握就过时，刚一掌握就淘汰，然后在追逐的过程中陷入忧郁、躁郁、强迫恐慌，所有的心理问题，然后生理问题全部都出来，到最后就变成像我们这样面目可憎的样子。所以我们不是在批评别人，我们看我们自己就不是个不是个什么好样子，也不是个什么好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们自己都是这个样子，那我们为什么不接受自己的样子，也接受别人的样子，就欣赏就好了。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。一个时代的空间，每一个人能够上台的时间不多的，就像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，24个节气，每一个节气有不同的这个植物、动物，还有环境，它可以有机会表现。白冰冰当高雄的观光大使，也不过就是1个月的时间，他拍成怎么样？他拍成的样子就是他应该有的样子，刚刚好的样子。我们只要去欣赏它，而是说你顶多就是夏天好热哦，哇，秋天好愁人哦，冬天好闭塞哦，哎呀，春天好野放哦。你顶多只是叫做描述一种状态而已，就不要去批评他说，哎，这是有失格调。你会说春天没格调吗？你会说秋天没格调吗？你会说一年四季没格调吗？你会说哪一个节气没格调吗？你会说哪一片云没格调吗？你不会。你会说哪一只狗没格调吗？也许会，因为你开始向人靠近的时候，拟人化的时候，你就开始把人那一套莫名其妙的执着丢进这个世界的观点里。所以今天呢，在这个菜园的美丽之下，希望大家这个用人跟自然的对照，你就可以清楚的知道说，很多人自以为是，包括我们每一个人在内，我在内，我们每一个人的自以为是跟自以为不是，形成了我们自己的那一个很挫的样子。然后整个大自然呢，却用一种无限的包容性接受我们所有人很挫的样子。你长得这样，我长得这样，都还可以活着，都还可以这个享受一切存在的幸福。我们也从来没有多正确，我们也从来没有多不正确，反正都是刚刚好。所以呢，这个请大家好好的祝福每一个轮番上阵有机会上台的人，也祝福每一个在台下等着上台的人，都能够很自然的充满生命力，然后好好的享受每一个存在的状态。OK， 祝福大家今天周末愉快。拜拜。